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吃烤猪排还有寿司，先来一块。猪排是我的头次元，在家给我烤的，出炉之后我刷了一层烤肉酱。蟹腿。巨大的鳗鱼，连手上的米饭也不能浪费。这个巨型鳗鱼寿司是找日料店定做的，除了没什么吃相外，再找不出任何毛病。这个上面的芒果水分充足，清新可口，好吃又解腻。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吃捞汁海鲜。扇贝是带黄和裙边的，口感很丰富，好吃。这个是八爪鱼。
三文鱼串。北极贝，这清脆的声音太好听了。这个是鲍鱼，我提前剥好了2个。剩下2个留给俺对象尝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吃一碗爆汁捞饭，就是五谷凤爪和烧麦。先把这一碗的精华给吃了。虾仁和蟹籽在口腔里有爆破弹压感，鲜香饱满，很好吃。这个是粉丝点单的五谷凤爪，你们有啥想看的，评论区告诉我啊。这个凤爪再辣一点就够好吃了。